中央定出2025年净零排碳目标，运具转型是个关键。经济部工业局的电动机车补助从原本去年12月要到期，现在不但延长了4年，还提高补助额度到7000块钱。台东县环保局也争取到花东基金加码补助10000元，限量400台，也就是最高可以获得17000元的补助，即日起可以受理申请。大家按一下就可以了，也是按一下，对，也是按一下就好，不用刹车，不用。一键发动的电动机车比起燃油机车操作感受更轻松简单，在全球暖化空气污染下，各国陆续响应禁零排放，作为机车王国的台湾第一步就是鼓励机车电动化。除了经济部工业局持续延长新购电动机车补助7000元外，台东县也争取花东基金加码10000元，限量400台，加码10000块，那这次不包含工业局的7000块，所以最高可以申请到17000元的一个补助。两笔新购电动机车补助金加起来就有17000元，对有意购车的民众来说不无小补，但限量总是残酷的，即日起开放受理申请到11月30号，民众手脚可要快。其实每年大概都是在暑假7月份的时候，这样的一个名额就会使用完毕了。我们今年特别就是使用线上申请的一个方式，让民众可以很便利的在线上申请。我也是这一阵子才开始接电动车的，拆装比较难。想要增加民众换骑电动机车的诱因，除了中央补助延长、地方补助再加码外，也鼓励机车行设立维修点，提供机车行相关培训课程。取得第一阶段受训课程证书的机车行购置试乘车，每家补助上限60000元，维修诊断工具补助部分则是每家上限50000元。希望多管齐下，朝向2025净零排放迈进。记者张惠台东市报道。